到在特色课程里面数学科所开设的3门课程：极限赏析、数学探秘以及数学演习。首先，欢迎各位台中一中的高一新生，欢迎你们来到这里。在国中数学跟高中数学的差异当中，我们举几个简单的例子，先让大家了解一下。在国中的时候，我们说商高定理，就有一个这样资料，三角形满足 a 平方等于 b 平方加 c 平方它的3边长。那国中的时候就会说，3、4、5就是直角三角形的3边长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3、4、5刚好满足3的平方加4的平方等于5的平方啊。可是，难道边长3、4、5就只能画出直角三角形吗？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它一定是直角三角形？高中数学说，因为如果你给我一个3、4、5的三角形，那么我可以先做一个4的底边，做垂线。截出3这样的长度，接下来连接它的斜边，这个斜边多少？根据它已经是直角三角形了，商高定理告诉我们，斜边就应该是3的平方加4的平方再开根号，所以答案是5，因此这个边是5。那这里就有2个三角形的3边长都是3、4、5，它不是全等吗？全等所以它是直角三角形。国中你知道会这样，也许你可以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可是高中你要能够说出简洁有条理的说出，或者写下为什么会这样。再举一个例子吧，连接梯形 ABC 珠2对角线交于 P 点，请你说明 ABP 跟 CP 珠的三角形面积是一样的。OK， 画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梯形连接对角线，左边三角形，右边三角形。请问这2个三角形面积为什么一样？很简单，加上底下一样啊，因为同底等高的三角形面积相等，挖掉同一块，当然剩下2块是一样的。你会用这个方法吗？农夫甲乙2人原本的田地边界如右图，某一次一场水灾把边界冲毁了，只剩下3根木桩，这3个黑点的木桩。现在想要重新维持原来的边界划分，但是呢，我们重新画一条直线就好了。要怎样才能维持原来2人所拥有的田地面积呢？也就是一切，原本属于甲的面积并没有改变，原本属于乙的面积也没有改变。OK， 我们提供一点好的 bonus， 征求志愿者1名，赶快举手，上台说说你的做法。先奖金新台币1万元，有没有人要？抱歉，我不在现场，没有办法点人。放心，奖金保留至103学年度整年，你可以踊跃的来拿。那么应该如何做呢？我们这样做，你看懂了吗？来，左右邻居讨论一下吧。如果难一点，有4根木桩，如何画一条直线，切出原本属于甲跟乙面积不变的方法呢？我们会这样做。然后就回到3根木桩的问题了，你看懂了吗？这就是高中数学。高中数学会引领各位走向了解人类文明、了解科学发展的进程，这是高中数学所一定要做到的。那么，你想不想加入我们的 team？ 想要加入吗？那又该如何加入呢？
我们来开设3门课给各位看看。首先，第一门课是极限赏析，它就是牛顿跟莱布尼兹的发现，串起了我们近代世界微积分的发展。最重要的就是微积分基本定理。如果你想学有关微积分的所有一切，请你选极限赏析这门课。什么是数学探秘啊？这个符号看得懂的举手。抱歉，我又不在现场，又不能点人回答了。它是国际数学奥林匹亚的图案，今年是在 Cape Town， 在南非。这个符号有人看得懂吗？亚太数学奥林匹亚。还有呢？这一看就知道了，中华民国第54届中小学科学展览会。这些试题跟科展作品的数学部分，它的题目难度是比较深的。如果你想了解比较深的数学，那么请你选择数学探秘这门课，它会激发你对数学的原始欲望以及更高深的能力。第3门课数学演习。什么是数学演习？数学大概可以分成4大类：数论、代数、几何以及分析。在高中数学基本上可以学到数论、代数跟几何，分析等到高3的时候才会学，也就是微积分。如果你在课堂上的课没有把握学得很好，或者是你想要有更多的基本练习题，那么请你选择数学演习来加深你坚实的基础。它会带领你学习所有高中数学一定要学会的东西，比较基本但一定要学会的东西。请你学好高1数学，为高中打下坚实的基础。我们有3门数学课，就是这3门。来，我们一起来选吧。谢谢各位，我们是国立台中一中数学科。
那1分钟，大家把自己的作业完成，赶快。下一组因为不可抗力的因素，有人没有办法来，所以他没有办法考试，因此延到下一周，所以我们就要跳过第7组，来到第2组。第2组准备好了吗？第2组人在哪边？好，来把东西存进去。已经存进去了吗？好，那我们准备喽。各位老师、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数学3B第2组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变数变换法。首先来个成员介绍。首先我是主任叶建平，然后还有我们的电脑大哥王宏汉、陈杰元、黄正浩，以及我们指导老师涂光老师和李金老师。什么是变数变换法？首先，我们先知道一下什么是变数。变数是不同的数可以改变数，变量也可以数是符号很小的，一般用它拼字母。所以所谓的变数变换法，就是将一个整体的式子用一个变量去代替，让式子简化，让我们方便去求出这个解答。所以这就是变数变换法。所以请看下面2个例子。举例，3的3次方加4的3次方分之 x 加3的3次方加6的3次方分之 y 等于1。5的3次方加4的3次方分之 x 加5的3次方加6的3次方分之 y 等于1。已知 x 和 y 为实数，请求 x 加 y 的值。我们第一个方法可以先用真男人，就是将所有式子都将它乘出来，好，就把它乘出来，我们就可以得到第一式，以及第2式，我们将它整理一下，就是这是第2式，然后再将2个式子处理一下，可以用加减消去法求出 x 跟 y。可是这个过程太繁复了，所以经过精密的计算，我们算出 x 加 y 是432，而且是计算机算出来的。你累了吗？真的很累。解法2，首决定原式等于 t 加4的3次方分之 x 加 t 加 t 加6的3次方分之 y 等于1。这两个为3的3次方和5的3次方。原式等于 x 乘上 t 加6的3次方加 y 乘上 t 加4的3次方等于 t 加4的3次方乘上 t 加6的3次方等于 t 平方加6的3次方加4的3次方减 x 减 y 乘以 t 加4的3次方乘上6的3次方减掉6的3次方减 x 减掉4的3次方减 y 等于0。两根和等于2根和3的3次方加5的3次方等于负6的3次方减4的3次方加 x 加 y， 所以 x 加 y 等于432。就这么简单。very well。那我们先看第2个例子，括号 s 加3，括号的4次方加上 s 加1，括号的4方减82，而且 s 为实数。所以我们先将2个式子中间取一个平均数，然后接下来原式就可以把它改成 y 加1的4次方加上 y 减1的4次方减82，然后再用以打打三角形的14641的完全平方和跟完全平方差，它乘开就会等于这样，然后接着再把括号弄掉，然后除以一下就会等于这个式子，然后我们将这个式子简化之后，可以得到一个2次方程式，再用我们十字加乘法求出 y 平方减4乘以 y 平方加10会等于，可是因为 s 为实数，所以 y 平方不能等于负10，所以 y 平方就等于4，所以 y 等于正负2。就将这个式子套入上面，我们算出来 s 加2，s 就等于负4和0。请问各位同学还有任何答案的问题吗？好，他们报告完了，来，请问问题。其实
没有问题？还有，现在只能没有，好，请继续。如果还有疑问的话，就可以拨打这一支电话。然后这支电话你们都是男的也没有关系，你可以告诉你们的女同学这支电话，请他们一定要拨。好，第二组报告完毕，谢谢。照相。来，那个上台给我们照相一下。来，1、2，下一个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请吉斌老师先讲题。好，麻烦往回翻到，翻到那个落等那里，就最后面之后。第二页，再往下，再来。好，差不多到这里 ，OK， 好。我要讲的是这样啊，这个首先先讲个好一点的，好了，因为我前面都讲的比较毒辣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太残忍一点。那个我会很建议，就是说像这样的一个呈现方式，你就做2个不同的方法，然后其实另外一个是对照组，对照组就是让大家看的时候就完全不想采用的那个，这样可以凸显出你后面的方法比较好。我觉得这个技巧不错，这是做的不错的地方。然后第二个是，我觉得稍微需要改进的地方是说，你们去念这个式子的时候，其实你念那么快，跟没念效果差不多。那倒不如就是你可以用描述式的去讲它，例如说倒数第2行，你可以说这是一个前面就是一个 T 的2次式、1次式，然后后面是跟 T 无关的其他项，类似这样用描述方式，不要用为了急着把每一个东西都念过去，然后用超快速度，对了，这样我是很佩服你舌头没有咬到，但是我觉得那不需要。真的，那不需要。那还有再往下，那个这个我直接讲就好。那我觉得你们中间的过程就是包含那个就是那个对话方式，什么你累了吗？还是怎样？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报告方式是还蛮幽默的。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报告方式是很好。那其他组这个部分可以稍微学一下，让它整个报告听起来不会太枯燥。因为其实如果你要报告的东西都是数学东西，大家很容易就睡着。另外一个我觉得你们报告的不错，就是还蛮简洁有力的，就是你们报告的内容，就是你们讲的虽然不多，但是你把你们提到的东西都讲得蛮清楚。那这是各位以后如果在时间比较短的时间内要做报告的时候，与其贪多，不如贪精熟一点，就是把东西讲好，会比讲很多来的重要。好，先报告到这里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好，那我的评语其实既然吉斌老师都讲好的，那我就要讲差的了。你们有没有发现现场有一档道具，其实你们可以借来用？你再表演一次你讲的过程，你把那个方程式念一遍的过程，来，你回到那一页吧。好，播放。来，请你再念一次。姐，你在念哪里啊？我们的眼睛跟不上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后面已经跑出来了。如果你只要念那一行，应该那一行跑出来就好，底下的不要出来。第二个，你有没有觉得现场有一样道具你可以去借来用？指挥棒，对啊。不然就是什么？来，你念，你继续念。来，你的活动指挥棒，手举起来，对。哎，这样效果也不错吧？对不对？即便他念的我们听不懂，我想大家还是知道你在念哪里。接下来，行跟行之间方程式编辑器可不可以换颜色？如果换颜色是不是更清楚？你现在在念哪一行？另外，写数学方程式的时候，最后面请你加上1、2、3，括号1、括号3，就是我们现在在念第一式，这就是第一式的结果，这是第二式的结果，这样会更清楚。但整体来讲，你们这组真的表现很棒，就像吉明老师讲的，不用贪多，精简、清楚、明了，会让所有听众觉得你们表现得更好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以后会再加油吗？会选下学期的课吗？好，以上是胡乱的哈。好，我们休息10分钟，等一下再回来哈。